充满一次待机长达2个月，还能作为临时充电宝的蓝牙耳机，你见过吗？这就是新品，不仅有2000毫安超大电仓，耳机续航无忧愁的同时，手机没电还可以反向充电。3帧 LED 实时数显，电量一览无余。双耳内置18.2毫米复合振膜大动圈，搭配 DT 7.0声波指向互传导技术，无需入耳就可以沉浸享受9地无损的声音盛宴。它采用180度自由调节挂耳，柔软高回弹液态硅胶，做到大小耳型真正无感佩戴的同时，剧烈运动也无忧掉落，戴眼镜也可以同时使用。关键双耳还配置了新一代5.49语音芯片，不管是拨号还是打开软件动动嘴即可。颜值与性价比俱优，价格还不贵的老国货耳机，真的可以放心冲。